鸟台油管配站就用西部时间 www.spoonroad。前天的10月4日既是国庆假期的小尾巴，也是罗斯的34岁生日。在美国时间生日之夜的当晚复出，也算是双喜临门。虽说出于健康保护，罗斯的出场时间并不多，只打了5分31秒2中1，得到3分1板一助，但球队最终是大获全胜，以117-96轻取活塞，取得了季前赛的开门红。其实早在赛前，对于自己迎来34岁生日，罗斯也感慨颇多，明天我就要34岁了。以前的我非常自负，但如今的我早已经把心底的自负埋葬。现在我必须要和很多天赋异禀的年轻球员争夺上场时间。我再也不能像以前那样时速100英里，但我会根据自己目前的情况打磨新的比赛方式。这话说得非常中肯，想必罗斯的球迷们也是对他又爱又恨。爱是爱，他曾经是那么的英姿飒爽，恨又恨他丝毫不懂得保养自己的身体。变向不紧速，落地不挂晃，扣篮不屈膝，时不常还会在空中将自己拧成一根麻花，用极其高难度的方式将球上进。后知后觉的罗斯也在采访中表示，自己后悔没能珍惜身体的巅峰期，迫于伤病影响，逐步开始尝试更换打法。如今的他更多的是用节奏来调动对手的身体重心，亦或通过组织串联来使得球队的进攻更加合理，或者说更加讲